而夏日想要清凉消暑，可以喝饮品。现在有网友发现，连锁业者的传统木瓜牛奶一杯要价100元，觉得这价格实在惊人。而市场需求带动果饮风潮，有手摇饮业者趁势推出水果优格果昔，要让饮料控畅快一下。新鲜艾文芒果利落切块，宝石一样的金黄果肉加入香浓优酪乳。均匀打成沁凉芒果果昔，再铺满芒果丁，增加口感。想要畅快一下，动口不动手，还能有满满果肉，还有香浓滑顺的洛梨，或是粉嫩玉滴草莓，果肉堆得像座小山。手饮业者推高颜值优格奶昔，近百元价，怕门槛太高，先来一波促销，试试水温。水果这样子的商品呢，饮品价格都会相对的高一些，水果它有一些季节性的限定，又或者说它今天可能因为天气产量各方面。小农水果以量制价，最便宜从350元到洛梨优格95元，但现在不止连锁水果饮品飙近100元，还有网友点名，连传统的果汁牛奶都不再亲民。快很准，削皮切块，新鲜木瓜、香醇牛奶1:1比例。有连锁木瓜牛奶店被发现，一杯就要加100元，相当惊人。果汁大概就40到80之间还可以接受，100的话我觉得可以接受，稍微贵了一点点啦。可是它是纯果汁啊，然后又是加牛奶。至于其他果汁店也透露，近期天气炎热，连水果也中暑，采收不佳。一箱12公斤的木瓜，从300元硬是涨到700块。水果是有涨有跌的，也不能说哦，今天涨了，然后我们就跟着它调价，一天卖少一点。但我们加的量不会变少。市场需求带动果饮风潮，但这水果可不是说换就换。像是香蕉打成果汁，可就太浪费，营养素会流失。想喝的健康划算，还得跟着挑对味再买单。记者刘彦如、吴永安台北采访报道。